伯明翰舊運河 （Birmingham Canal Old Line） 又稱 Old Main Line， 是伯明翰最古老的運河主線，建由工程師 James Brindley 在1768年設計，並於1772年完成，是英國工業革命的重要基礎設施之一。它原本沿着地形自然等高線蜿蜒前進，因此路線彎曲，船閘眾多。後來部分被 Thomas Telford 的 New Main Line 新主線取代，但仍保留大量歷史風貌。全長約13.4、13.6英里，現存可通航區段約6.6英里。最古老的船閘 Spanlane Locks 1769年，是最早的船閘之一。樂高長頸鹿 The Lego Giraffe 位於國王愛德華廣場，緊鄰國家海洋生物中心和伯明翰運河路線布林德利廣場附近。這座雕塑高約6公尺（20英尺），由超過3萬塊樂高積木組成，名字叫 Jerry 或 Jerry， 是伯明翰最受歡迎的現代地標之一。它矗立在伯明翰樂高探索中心入口處。